水里的倒霉瞬间，来看看哪只猫咪最惨。第一，小奶猫，猫咪一不小心掉进了鱼池里，结果鱼群蜂拥而上，瞬间就遭到一群小鱼追杀。好家伙，虎落平原被犬欺，猫落水潭被鱼吃。猫猫表示，等我长大了再来收拾你们。第二，两只猫在河边打架，橘猫一个飞扑，导致两只猫咪双双落水，费劲的爬到岸边后，它俩瞬间清醒了。这就是物理熄火吧？两只猫咪对视一眼后，甚至互相都感觉到了尴尬。第三，奶牛猫，哎呦我的妈，掉进冰水里的滋味不好受吧？这么冷的天还带你的小弟出来捕鱼，幸好脑子没冻坏，还知道往岸边爬，估计以后再也不敢在冰上走了呀。第四，梨花猫，梨花看到铲屎官钓到了一条大鱼，就迫不及待的想要咬一口。铲屎官好像猜到了猫咪的小心思，偏偏不把鱼拉上来，而猫咪看到近在咫尺的小鱼，也终于按耐不住了。还有这只梨花猫只是想伸个懒腰，没想到直接掉进了水池里，完了，这一下估计要舔一下午，毛发才会干了。第五，黑猫，此时他想到浴缸里找蜥蜴玩，但他又感觉有点害怕，没想到突然脚下一滑，好家伙，